速抽个二十抽好不好 ？Let's go！ 哦，抽到一个内面耀光，内面耀光，内面耀光。OK， 我们抽到一个内面耀光，就是抽到一个机器人呐、啊。我们把它抽，再把速抽掉好了。哦。又一个套服，哇！我抽自己的都不会那么凹，还蛮希望能够看到一个称号了，好不好？哦，又一个帽子，好，刚刚说我马上就抽到帽子，好，十六星卷，最后的十五颗，又一个内面暴风，哎、欸，我们今天抽到的东西完全没有重复、欸，哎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称号线，这是用的。那就只能继续了。目前二十五颗哦，有了，这个可以吧，各位？十二十二字，然后呢，第三排也是字，这样等于是次顶三十三趴字。我靠，我这样衰哦！这是这一期这一次的第四个金箱子，已经三箱都水够了哈。我希望第四箱能够逆转一下，好不好？可以吧 ？Go go！ 哦，双链，哇，抽到啦！哇，第四箱，第四箱，我的天啊，我完全没想到会从金箱子抽出来，哇，结果我不是从苹果，我是从金箱子，金箱子我已经多久没有抽到大奖了？就这两个，其中一个，我们今天影片就有抽奖奖品，数到三，一、二、三 ，Go Go， 来喽来喽，哎、欸，星星怎么跑那么慢？好，我们点奏一次，各位直接过，不用怀疑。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我相信第四次不可能再失败了，没有理由我30%失败四次嘛，对不对？一、二、三，究竟今天的影片会是一张十八星还是两张十八星，就看这一次好不好？我相信就是这一次。影片结束，谢谢各位。看到了没有？你要用我平常积累已久、衰了这么久、衰了半年、衰了大半年的运势呢？就这一次好不好？就在今天爆发了。我们数到三，一、二、三，谢谢各位。哦，这个是口红，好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燃烧戒指交换券，三、二、一，谢谢各位。哦，有了，各位，哇，这个。第二箱就解决了，所以说我们目标完成了，各位。第四箱我数到五，一、二，希望所有看影片的各位把你们的双手借给我，三、四、五，谢谢各位，我感受到了，各位，即使你们现在看不到，但是我已经感受到了。我们这个频道 LEO 里欧这个频道所有的影片，真正的问题就是出在我是在抽我自己的角色，这一期是不是？谢谢各位，第一个目标直接完成，还有五箱，再来一个翅膀，不过分吧？米工有，虽然不是我最想要的武器，不过呢没有关系，缝制兔娃娃帽子，好不好？我们也抽到了，这个是第二个目标，所以呢我们已经完成了两个目标，四分之二达成，那我们就剩下迷宫烟雾和迷宫的记忆，好不好？同一套的两个还没抽到，连续三个翅膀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迷宫的记忆，好不好？虽然这个迷宫记忆呢，我好友有多抽到，然后他说呢要送我，不过我告诉他，如果自己想要的东西没有靠自己抽到，那我就不叫里欧了。对，没错，我这个叫做盘子。迷宫烟雾，各位，今天的最后一个目标达成了，继续，剩下二十五颗，看起来呢是很凉了。哎呦！我没有开视讯，但是我刚刚从椅子上跳了下来，我的视线专注在那个腰带身上，然后呢，我看到变红色的。那这一次的影片呢，我会把四件都点到。哦，过了第一件跳框，哇，讲话讲到一半，第一件就跳框了。有了吧，这一件的话呢，花了比较多颗的闪耀，不过呢还是顺利的上去了。OK， 那我们就还剩下最后的两件灭龙，还没上传说，来看看究竟用了几颗闪耀方块。哦，所以
过了过了过了 ，OK， 我们第三件呢，终于是跳框了，我的天哪、啊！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剩下最后一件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加把劲。有了第四件，哎、欸，第四件感觉超快的，是我们大部分的话呢，都是消耗在第二和第三件。来喽，第一排是不是比较容易出呢？当然，我相信结合方块是没有这个规则啦，但是呢，今天我们就要打破这个规则。谢谢各位。好，虽然说呢不是13%，但是至少呢是智力，好不好？以我之前洗到现在了，我觉得帽子会是最难洗的，但是呢不用紧，因为呢我们即将打破这个规则，谢谢各位。哦，虽然说呢一样是10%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至少是智力，这个是36%智，17颗究竟能不能够不动后面只动 MP 呢？13%不要动，然后把 MP 换成智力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10%就好，那这个呢也是10%字，蛮可惜的，没有半件是顶趴。今天的主角呢，就是这一条苦痛的根源，这是我们刚刚才买到的项链，然后我们今天呢，就是要用闪炫来洗它。哦，各位有了，是我们今天的目标，也就是36%。而且呢，还是我们今天最主要的属性，那就是智力，完全的符合我们今天的需求。蛮可惜的啦，最后还是没有顶趴。哎，不对，我们有顶趴。各位，台第九箱就出现了规范戒指，我相信呢，这一颗肯定是规范4，谢谢。哦，规范3。L 环，各位，第一颗的四级武器泡泡 ，L 4看到了没有？哦，这个是武器，这一次是吧？我没有看错吧？武器 I 环4好不好？这个是 I 4，这个不是等级泡泡，这个是武器泡泡。主角呢，就是这一把千魔扇。哦，第一把呢非常顺利的就到了101了齁，那我们还有99把，第三把上120，一点都不困难，一点都不困难。目前的话呢已经是102了，感觉102到103遇到了一点小小的困难，没有关系，上去了。上去了之后呢，目前是103了，它剩50把之前好不好，至少先上104。哦，这个进度，各位，这个进度不对劲了，这个进度好像有一点不像是理由我本人啊。我们还有87把，只敲了13把，已经上104了，让你们见识一下，在6把之内就上105。OK， 就上105。OK。兄弟，我们今天怎么了？